确确实实从疫情逐步控制之后呢，我们整个过程当中餐饮业部分还是回暖还是迹象非常明显的。特别是刚刚过去的7、8月份，我们整体的门店的销售情况比去年同期还有上涨，大概能上涨110%左右，整个速度还是不错的。比起疫情的时候不敢出来，让出来不敢出来，现在的话，基本上朋友包括下班啊，或者说是周末啊小聚，那就很多了。如果说您是1人用餐的话，我们可以有1人餐。您2到4位用人用餐的话，我们有2到4位的标准套餐。同时呢，我们也考虑到，就是说在餐桌上有顾客点餐的时候，我们给顾客有建议说，您到了之后，如果您要点餐的话，就1人点1餐就可以了，点1道菜，如果不够，您可以再添加。我们就鼓励大家打包。吃不了的话，也必须打包带走。不仅仅是我个人，人家朋友之间也都会有的，相互之间提醒，这就不存在一种面子的事儿了。大家都喜欢这样去做。